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借槟榔戒烟戒酒课堂，这里有最专业的戒槟榔戒烟戒酒知识，健康又实用。咳嗽不能吃鸡蛋海鲜吗？咳嗽到底要不要忌口呢？做好这2点好得快。鸡蛋和海鲜经常被列为禁忌食物，因为它们是导致过敏的常见食物种类，食物过敏会引起出现反复咳嗽、哮喘的症状，所以人们很容易把鸡蛋、海鲜与咳嗽挂上钩。如果你本身就对鸡蛋和海鲜类食物过敏，那无论你咳嗽与否，都需要回避进食这类食物。如果对这2类食物不过敏，那不论有没有咳嗽都可以吃。然而咳嗽感受器主要分布在呼吸道，而不是胃肠道，所以食物对咳嗽的影响是非常小的，所以大家不必太过焦虑担心，只要食材卫生，自己吃了不会过敏，都是可以吃的。咳嗽并没有那么多需要忌口的，其实做好这2点，咳嗽更容易好。1. 远离烟雾，咳嗽期间要注意远离烟雾、2手烟、3手烟、油烟等，主动吸烟和被动吸烟都会加剧咳嗽。2. 多喝水，保持空气清新湿润，咳嗽要多喝水，湿润咽喉，有利于缓解咳嗽症状的同时，也有利于痰液的咳出。另外，咳嗽和空气有很大关系，空气太差或太干燥都会加剧咳嗽，所以天气好时要多开窗通风，保持空气清新。雾霾天气尽量减少外出，天气干燥时可以开加湿器，增加空气湿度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，关注我，带你接触各种不良嗜好。